在零下30度的野外极地露营是什么体验？窗外大雪纷飞，冰天雪地，庇护所内却洋溢着幸福的爱意，烤着炉火，吃着大餐，悠闲惬意，这才是生活的小情趣。初冬的弗雷尔卓德早已是一座冰天雪国，苍劲的树木银装素裹，刚毅不屈，而成羽翼堆叠的冰层也诉说着无声的抗议。在这鸟不拉屎的无人之境，皮特却误打误撞中闯入了大家的视线。由于逐渐暗淡的视线加上尖刀式的冰层，让他放弃了探索的勇气。在把车停靠在一处宽敞的树荫下后，可将随车携带的露营设备取出。有着长达野外生存2年半经验告诫着他，必须寻得一处宽敞平坦之地，穿过茂密的丛林。这处背靠树木的阔地，便是自己能够度过寒夜的栖息地。得益于较为厚实的冰层，让他不用担心塌陷的风险。把帐篷在地面上平整的铺开，用着全自动化的充气设备，帐篷便很快矗立起来。不过山脊陡峭的斜坡不得不提防，加上猝不及防的暴风催促，皮特谨慎地取来一些麻绳，把帐篷4角牢牢固定在树根之上。他们在此生存了千百年，经历过此地山川的凝集与消融，凛冽的寒风和暴雪已锻炼出其扎实的底座，把它们作为依靠，定是一种最佳选择。接着便可将车内的生存物资悉数转移，在地面上铺上一层柔软舒适的橡胶垫，隔绝地表之下湿气的渗入。只需一张充气式的气垫床，幸福的生活从此刻便已正式开启。不过此刻气温实非常人能以忍受，这时一盏大气十足的壁炉，不仅能让庇护所内部快速升温，也能保证自己远离室温的边缘。当希望的火苗在炉灶中绽放，皮特便可将一些设备设施转移至室内，让庇护所更有家的温馨感。野外生存本就不是易事，所以只能以贴近安全的角度来避免扑面而来的霜雪带来的窒息感。在给自己烧上一壶热水后，皮特夫妇打算穿好衣服外出探寻一番。极寒之地的冰川广袤无垠，满目所及全是晶莹剔透的冰渣，而树边被吹成斜刘海的冰层，仿佛是大自然曼妙的杰作。此刻的寂静只被严寒的风声打破，人类在自然之力前显得渺小而又无助，却也见证了大自然的壮丽与威严。在发现四周没有暂存的威胁后，他们返回到营地中，泡上一杯驱寒温暖的奶茶，回暖一番极尽室温的躯壳。当天空逐渐开始迷茫，皮特在门前撑起篝火灶。考虑到庇护所内部做饭的局限性，门前的篝火堆却更胜一筹，不仅能够震慑四周的野兽，也能做上一顿美味小烧烤。呼呼的寒风使得干柴一点就熄，给生存带来了不小的挑战。直到傍晚，他将火炉转移至结满冰层的树下，担上一张烧烤架，烹制一些蛋白质满满的牛肉饼和面包坯。俗话说男女搭配干活不累，妻子则在室内准备着实用的配菜。野外生存虽然十分的苛刻，但一样可以过得很好。就这样在你侬我侬的缠绵中，他们终于吃上了夜晚的第一餐。吃饱喝足后，时间也来至深夜。温暖的篝火使得庇护所内部洋溢着热腾腾的暖流，他们褪去一身疲惫，钻进舒适的被窝，看上一集催眠的电影，就这样安详地睡了过去。次日清晨，阳光驱走黑暗，凛冽的冰层在普照之下增添了一种凄冷之美。背后是永不停歇的大风车，门前则可远眺北回归线的霞光。在无人打扰的时间，皮特舒舒服服地睡了个好觉。简单唤醒身体的机能后，他们来到室外，四周风景如画，令人心生向往。在简单洗漱一番后，妻子开始烹饪营养美味的中式套餐。鸡蛋煮熟后，剥皮对半切开，在锅中放入黄油，温水煮青蛙，小火慢慢煎炸至表皮金黄色。给自己倒上一杯热茶后，搭配着面包片，开启崭新而又美好的一天。吃饱后，他们来至室外消食。此刻的风景与昨晚又是全新的享受，一样的地方，不一样的视觉体验，带来的感受也全然不同。直到晌午，热烈的阳光开始慢慢融化积雪，皮特开始收拾行囊，是时候告别这段奇妙之旅了。虽然紧张刺激又惶恐不安，但未知的探索却能让人大开眼界。一些没必要记录的生活，有着自己来过的足迹就好。